这次运输又要打卡一座新的海岛县城了，带着我的小货车去坐船了。4个月带着你跑这么多地方，有什么感想没？都消化不了了。这一次我们找了一车拉管子的活，按理说是1不拉管，2不拉卷，但是没办法，因为咱这车上一次拉的是牛，洗了2次车才洗出来，所以说找了这么一车塑料管不用占雨布的活。这种货物胀箱特别的厉害，感觉是挺好装的。你看那个大车已经肚子鼓鼓了，然后我先把2道绳子给它勒一下，然后再装其余的货物，让中原师傅装着点。咱看一下今天去的目的地圣四县941公里，那么要从这里坐船，从这叫东海大桥过来，要从沈家湾车运码头这换乘轮渡。经过2个来小时，车子也装完了，大体把数量点一下，关上门，打几道绑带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出发了。货主为了保险起见呢，又过了一下地磅，货物的重量是9吨重，这样给小学员让他把单子收好。小计里程清零，油也是满的，这就是咱的底气啊。这车货是从济宁这边装的，目前从太白湖这上着宿，芝麻开门。上着宿了，朋友们，让我们领着小学员一起去坐大船看大海。这个位置啊，坐船的距离感觉比湛江去海南要远一些，也不知道费用如何。上了高速，我们就首先奔徐州方向。随着太阳的落山，小学员给我们准备了可口的饭菜。到了太白湖这个服务区这，我们2个吃完饭，准备再跑一会儿就休息了。第2天的早上，现在位置是在扬州的广陵服务区。我和小学员去洗漱一下，然后就继续出发，顺便解决一下人生大事。咋还这么慢呢？我这面都快煮好了。刚才我朋友打电话想拍短视频，问我们用的什么设备。这还不好说吗？我这为了给大家拍视频更清晰，特意买了一台新手机。那旧的呢？我放安回收卖了，下单就有工程师免费上门，家长满意当面回收。我那台苹果14 Pro 还卖了4000多呢。靠谱吗？那肯定啊，他家是上市公司，全国近2000门店。要我说回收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，我推荐爱回收。吃完饭就伴着早上冉冉升起的太阳出发了。其实我的内心啊，还是更希望能下一场大暴雨，因为我拉的这车塑料管它不怕雨，而之前拉的牛啊，洗了2次车，但是还是有一些味道的。目前已经是来到了 G2 高速公路的终点上海。现在找一个小型的服务区啊，把这个尿素加一下，还有16%。北斗呢也报警了，跑了3个小时40多分钟了。之前用的那种尿素啊，感觉烧的有点快，现在换成了这种蓝色桶的。然后我还是拿着让小学员用管子给我吸进去。休息好北斗啊，咱就继续出发。打今天早上出来，一直跑到上海这个位置，虽然是短短的300多公里，但是整整用了1个北斗，因为路上的车比较多。目前走的这个桥也是一个跨海大桥，不过费用还是挺少的，30块钱。下了桥，我们已经到达沈家湾客运码头，从这左转，还不知道在哪里买票呢，问一下前面这个车。刚才问了我之前的那个大哥，人家是刚从岛上出来的，让我把车停在这个停车场排好队，然后到那个售票厅买票就可以了。咱们去看看我们这车一共多少费用。单子也看完了，就在后面那个小房那里。我们的车是121吨乘以荷载吨位，一共是1220。然后到那边11号窗口把这个费用缴上就可以。它这个船并不是那么密，现在是1点40到下午4点还有一班船。下午的3点半已经正式的开始登船了，我排在这个4.2米的后面，然后人家这4.2米还是比较合适的，才400块钱。车子已经停靠好了，他这边还是比较负责任的，每个车子都拉一条绑带。船已经正式的开始启动了，刚才问了一下乘务员，这种速度1个半小时就能达到圣四，有什么感想没？感觉这个船比去海南那个船行驶的快。是啊，就是唯一的这个水有点浑浊，不知道到了圣四能不能变得清澈起来。小学员跟着我，估计坐船都坐习惯了。朋友们，晚上的6点06分，现在位置已经是到达圣四岛了。这样人家工地上下班了嘛，明天一早给我们卸车。我和小学员呢找了这么一个比较好停车的地方，面朝大海，妥妥的海景房，就在这对付一晚上。这样给大家没有来过这个岛的茶友提个醒，来回的船票相当的贵，
而这个时间成本也是占一大项，所以说运费啊低了千万不能来。这样呢，明天一早我们卸完货有2个选择，一是放到宁波方向，那个叫什么码头了，三江码头，再一个就是原路返回到上海方向去找货。期待有好的运气吧。今天这个视频就记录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伙的支持，再见，给大家鞠个躬。